可是一点都 Bitch, you done? 用中文怎么说？ Have you been to Millingen? 拜托，能不能正经点？你那句在中文里明明是 Hey, did you understand? 听起来活像个下课后准备跟学生约架的老师。真正的意思是臭婊子，你死定了！赶紧回去上你的 Air Learn 课程吧。你造的句子倒是充满了火药味，可是一点都不准确。